解开鸟雀华丽羽毛之谜。1859年，达尔文和华莱士同时提出自然选择理论。根据这一理论，要解释鸟雀各种外表，我们可用飞行性能物种隔离、伪装、隐蔽、威胁解释。但是还有大约20%的鸟的外表不能直接用自然选择来解释，比如雄孔雀美丽但是累赘的长尾巴。为此，达尔文提出，雄鸟华丽外表是为了赢得雌性的青睐，以便在性选择中获胜，从而得到更多后代。红腹锦鸡类似，但是这种观点遭到华莱士强烈反对。他说，这等于是在自然选择原理之外添加一条原理，按美选择原理，这是对达尔文主义的背叛。华莱士认为是雄鸟的生存适应性吸引了雌鸟，或者说是雌性的好理性而不是好趣味选择了雄鸟外表。为此，达尔文、华莱士以及他们的支持者之间存在长期争论。详见《蚂蚁和孔雀》一书。达尔文性选择理论的核心思想是审美趣味选择，但是鸟类初始审美趣味是从何而来的？上世纪80年代，鲁晨光提出需求美学，认为人和鸟雀的审美趣味来自需求关系。首先，需求关系选择了雌孔雀的审美趣味，有了这样的趣味，雌鸟寻求浆果更有动力。后来，雌性的这种趣味选择了雄孔雀羽毛上的球形，有球形羽毛的雄性就有了更多后代。最近20年，作者又发现更多例子支持需求美学。鸳鸯是另一个例子。从需求美学看，雄鸳鸯的黄色尾巴原来模拟的是河蚌的肉身，而其翅膀模拟的是贝壳。林鸦和鸳鸯是近亲，它的翅膀上也有蚌的形状，脑袋类似于一种螺丝的形状。类似的是王绒鸦，它的脑袋上的螺丝盖更加明显。想必在历史上，鸦类长期依赖贝壳类生存。另一个巧妙的例子是簇鹰海雀，其喙和对虾的身体非常相似。这种对虾生活在阿拉斯加和加拿大 BC 省西边60米或更深海域。簇鹰海雀是唯一生活在这里并能深潜超过60米深的海鸟。许多鸟模拟它们爱吃的昆虫，比如南美拟鹭整体模拟它们喜欢的猎物多彩的蝴蝶或蛾子。原来这种鸟是抓蝴蝶的高手。石蜂鸟显示了蜜蜂的黄色和黑色及棕色绒毛。喜欢吃蚂蚁的瓜土画眉腹部有明显的黝黑点构成的蚂蚁行军图案。很多喜欢吃花粉和花蜜的鸟身上有花瓣形状或花粉黄色，这是安娜蜂鸟，其脑袋下方有深红色花瓣，类似于它喜欢寻食的花。彩虹吸蜜鸟和许多食蜜鸟类似。金刚鹦鹉的面颊在人类看是丑陋的，但是鹦鹉为什么喜欢？原来是因为它们吃的有些树叶有毒，而粘土能帮助它们排毒。喜欢吃动物死尸的王鹫，鼻子上表现出肠子形状，脖子上表现出撕开皮毛露出红色肌肉的形状。红头鹫也有类似表现，这些都可以用喜欢就美来解释。鸟类审美趣味除了来自对食物的需求关系，还来自对环境的需求关系。许多鸭类的羽毛上有模拟深水的蓝色和绿色图案，模拟潜水的波纹图案和模拟湿地的棕色图案，因为那是它们喜欢的环境。这些图案在绿翅鸭身上都有。花脸鸭的脸部就像是航拍图，带有河上沙洲的图案。这种鸭在俄罗斯的贝加尔湖附近产卵，而在冬天飞往长江流域，特别喜欢栖息在大河河口的沙洲上，因为那里有丰富食物并且安全。类似的，红胸黑雁脸颊上有河上岛形状，那是它们春天北上迁徙的目的地，它们要在那里生蛋孵化。到目前为止，也有少数鸟的奇怪外表和行为是难以解释的。为什么雄性军舰鸟胸前显示一个很大的红色气泡？为什么许多天堂鸟以那样的方式跳舞？解释仍然是困难的。不过，经过更多观察和想象，困难的例子正在逐渐减少。比如绿头鸭翅膀上有河水状图案，这说明它们喜欢河水。
但是为什么雄性绿头鸭翅膀上有乌云状图案？经过多次观察，作者意识到，原来那是模拟山在湖中的倒影。因为山下湖是它们最喜欢的栖息地。雄性蜂鸟求偶时的摇头舞蹈和它们的需求有什么联系？作者认为是模拟山谷中的河流。他相信这种鸟一定喜欢沿着山谷河流飞行，寻找喜欢的地方。因为河流弯弯曲曲，河流尽头在飞鸟看来就是左右摇摆。通过搜索，我们可以发现，这种鸟真的喜欢森林中沿河走廊。需求美学理论详见美感奥妙和需求进化，欢迎交流。